因为我就是已经蛮长一段时间就是这个骨盆底肌的筋膜就是太紧，那我是无意中在网络上看到一个骨盆就是矫正，我想因为我知道我自己有骨盆后倾的问题，然后想说是不是能够矫正好以后，会不会对我的疼痛这方面会有所改善？他们外扩，他们盆底肌会松弛，就是让骨盆比较合起来啊。我们要合起来，让你的盆底肌比较有力一点。这个小心，小心，慢慢来。床太滑了。对啊，没怎样吧？没有。好，我们手可以摆向前面哦，把我们的肩胛骨往后缩下放，然后去压床面。好，那这个可以微微这样子啊，把这个手都不要出力了，维持这样就好。好，把我们脚举起来。好 ，OK， 我们的脚稍微高一点。好，这个开跟你的肩膀同宽，然后膝盖可以往外一点。好 ，OK， 我们维持在这个姿势好，维持在这个姿势，我们把肚子胀起来，让我们下巴微微缩一点，然后看向